至诚的主宰，活命甲疼的源头，阮的主上帝，愿你踮伫阮的会中，互阮的生命，以及阮伫服侍你的过程中间，一再拢经历你的引带，常常也体会到你所想事丰盛的疼，也伫逐项事顶面，互阮通应用你的名。我安尼祈祷，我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咱今仔日是一个真特别的日子，因为全世界所有的教会日，咱台湾是第二个国家来举办。第一个国家是德国，当伊咧举办即个教会日的时阵，伊也邀请伫咱台湾。咱拄好教会总会即个同工去观摩，伊也感觉非常的好，因为教会爱甲即块土地是相关的，所以当政府当伊看到即块土地顶面因为福音带来的贡献，所以因定教会日做纪念。伫台湾，咱也看即个代志，看即个福音来到伫台湾即个事件最要紧。所以咱伫遮纪念的同时，咱也早市政府做伙来参详这个代志，想到咱的政府非常的专业的支持，伫这个代志顶面，甚至是比咱原本的信心更较大。我举一个例就好，咱原本咧烦恼讲下晡咱有一个游行，咱过去咱对游行的印象就是讲，会造成交通的混乱。以及遮个所经过的百姓拢会感觉讲，恁这个足吵的足乱的，咱的印象是安尼。毋过即届因市政府因家己因挂保证讲，反正所有的交通的问题，恁拢免烦恼，互阮来就好。因伫即个代志顶面，因会做真好，佮出动真济即个交通的引带，绝对袂互人感觉互即个百姓感觉讲真乱真吵。所以因咱咧头前的即个准备的工作拢做甲真好势。所以感谢主，因为伫150日当前，这宣教师因用因的性命，将福音传到伫咱台湾。所以今仔日咱伫遮才有这个机会，通遮庆祝教会日。咱今年规年拢是咧庆祝150周年相关的庆典甲活动，会当讲伫今仔日达到迄个最高峰咱有一句话讲好酒安怎？因暗底所以今仔日下晡，真正牧师搁伫遮郑重甲大家心中甲大家邀请。下晡，你若是无啥物特别代志的人，咱做伙来行街头。不过这个街头咱就是去抗议，咱是用足欢喜的心，像咧办嘉年华会安尼足欢喜来甲咱的四周围遮百姓。甲伊讲，咱就是咧庆祝耶稣的降生，遮尔欢喜的代志，搁来咱伫4点票场有一个初天的礼拜，所以希望下晡咱有闲的人，咱做伙来参加，无闲的嘛爱挂闲啦所以感谢主。今仔日虽然是一个欢喜的日子，毋过牧师用的这个题目是一个我经过真济的思考，甲真济的考虑。我伫遐想讲，要安怎来反映咱对教会日的重视，甲伊的意义的看重。我伫遐想来想去讲，有一句英文名，有一句英文真贴切这个英文名呢，是伫咱知影伫迄个旧年迄个太阳花学运的时阵伫咧太阳迄个学生咧伫遐伫包围立法院的内面的时阵。迄个时阵有一个人叫做白人有一个白人伊遐讲伊要入去立法院内面修理遐个学生。搁台北市议员有一个人叫王世坚伊伫遐讲出一句英文的名言伊讲，除非这个人over my dead body 意思是讲，除非因打过我的身躯，才会当入去内面找学生算账所以伊伫遐就是讲。恁除非打过我的身躯，无我绝对无爱放恁过去通过我来对付遐学生。
今仔日我咧想讲，即句话，咱若是来小可改变一下，咱就会当足清楚知影，150当前这宣教师因所做的代志。所以我用这个英文名来念做今仔讲道的题目，叫做 Over Their Dead Bodies， 意思就是讲跨越就是踏过因的尸体顶面。咱的宣教就是安尼，咱就是踏过这个宣教师因的尸体，才会当今仔日开出这个灿烂福音的花蕊，敢毋是？所以感谢主，因为这宣教师因的努力，才有今仔日伫咱的中间，才有福音的轨迹通食。所以我今仔日我题目是甲政治无关系，大家免想伤济我是用这个题目来想。今仔日咱领受耶稣基督的福音，咱要连续这个信仰，就是透过这个宣教师因牺牲因的生命。所以伫150当前，咱看到因放弃因原本因足好的生活，来到台湾，伫因的尸体顶面，用顺道的会所也会照福音的经济，才有今仔日咱的福音。今仔日是咱庆祝150周年的时，当咱咧欢喜庆祝的时，咱不得不嘛爱来提起这段历史。而且牧师来讲几个人的故事，咱应该常常拢听到马家的故事啦、马拉狗的故事啦，遮个今仔日我要讲几个咱较少听过，咱较毋捌听过的故事。若无因，嘛无今仔日咱的教会，所以要今仔讲这宣教师的故事。咱长老教会伫台湾的宣教师，严格来讲是对165年马雅各医师来台湾做医疗的宣教开始算起，所以今年也是咱台南新老病院几年，咱咧庆祝150周年，所以新老嘛是咧庆祝150周年啊，就是对医疗开始，咱台湾的宣教的开始。所以马雅各医师伊来到台湾的时阵，将西医带来遮，所以咱台南咱真正有做福气的咱台南咱有第1间的病院，咱有第1间的学校就是新南医，咱有第1间的报社就是台湾公报，咱有足侪才会属于台湾的地域。不过真无彩的一件代志就是马雅各医师，伊当时伊并毋是牧师，伊是一个什么身份呢？医生，医生该当替信徒来洗礼。袂当所以伊无权利通替信徒来洗礼，所以迄个时阵，英国长老教会就马上搁差派一个有牧师身份的人来台湾来协助马雅各医生。毋过伫即个马雅各还袂来开始有一个咱毋捌听过的人，大部分的人可能你毋捌听过伊的名，伊会当讲是第一个去互派来，第一个去互派来这是咱熟悉马雅各医师伊是185年派来台湾的搁伊毋是第一个伊毋是第一个第一个是啥物人？可能真侪人听过伊咱看一幅图，你看到啥？一个海，一只船仔伫遐漂流。其实英国长老教会第一开始，第一位伫历史的记载，第一位有牧师的身份人叫做李修。其实第一位并毋是咧派伊的。咱看这幅图，我要来讲这个真正的第一名这个故事。伊还未来到台湾，伊就顺难顺道的第一位牧师，伊的名叫做戴宾，伊的名叫做 David Mason，Mason， 大卫马逊，这个人的名咱咧特别个纪念，因为足少人讲到伊的名，足少人提起伊。伊第一个派来台湾的一个牧师身份的人，不过不幸的是，伫1866年11月，当伊来台湾的路途中间，伊的船仔就伫咧大风影的中间，互海鹰来赶走，伊伫南中国海，伊就淹死了。
你看还未来到台湾即个土地就已经顺难，这敢会当算是第一位？我想若是伫英国的迄长老教会历史来记载，伊算第一位。不过并无踏着台湾即个土地，伊就已经死啊！咱就想讲还未来到台湾就已经死若是信心不足的人，可能会讲这是一个歹得掉啦。即个土地受咒诅会当去去啊。不过当英国长老教会佫派第二位的宣教师来的时阵，想要到佫真侪人愿意献身来到伫台湾，所以因迄个时阵所派的真正有踏着台湾即个土地人，叫做李修，这是咱伫咱的教会史顶面，咱大家拢真熟的一个宣教师。所以李修牧师认真算起来，会当讲是英国长老教会派来台湾的第二位的牧师啦，第二位的牧师伊是台湾第一位有牧师身份的宣教师，叫做李修。伊先做安尼我看来看去，讲甲马街差不多拢是生做乌喙树啊。1867年12月，李修牧师夫妇因阿某坐142天的船，坐到高雄。你感觉坐过船坐到遮久？坐142天，到伫高雄港。就开始伫遐做宣教的工作，伊伫遐学台语、学客语，了后开始伫台湾做宣教的工作。伊嘛是头一位走去到台湾传教的宣教师，也是头一位伫客人的地区来建立教会的宣教师。伊的脚车会当讲是走遍台湾全国。除了以外，伊嘛伫1870年。伫高雄开办传教士养成班，后来即个正式设立即个所在伫台南，就是现今的台南市内。李修牧师夫妇来到台湾的时阵，伊的牧师娘叫做伊丽莎，叫做迄个伊丽莎库克，伊已经大巴肚啊。你想看卖一个大巴肚的一个妇人人，佮忍受着坐船坐到遮尔久，这当讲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一个妇人人。所以，伊陪伴着李修牧师来到伫台湾，伊也支持伊所做的服侍的工作。因夫妇两个人深入台湾人的生活，因学习台湾人的文化，因看到台湾人重男轻女的观念非常的严重，所以李修牧师娘后来，伊也将女性妇女的教育带入来到伫台湾的所在。后来，李修牧师娘。也伫台湾创办女宣，甲创办女性的学校，这也就是咱台南中英女中的开始。伊迄个时阵设立女性学校，只有入学的条件只有一个，要看卖是啥？对，人讲着袂当白卡，只有一个条件就是袂当白卡。若是已经白卡的人爱甲伊透开。才会当来读即间学校，所以伊就诚做台湾反对白卡运动的第一先锋。因会当讲是关怀台湾的教育，非常积极的一对夫妇。不过李修牧师一方面为着福音足积极，也奔波跑走，后来过度的疲劳，后来去感染着疟疾，疟疾日本话敢若叫做。迄个马拉利亚后来就是因为即个病伫39岁的时阵，还未40岁39岁就来过身。故事敢要咧得了？当然嘛未了。咱看着李修牧师过身啊，佫有啥？佫有伊的牧师娘。后来伊的牧师娘，这就是李修佫要受39岁。后来。伊的牧师娘就接续伊伫台湾的工作。迄个时阵，伊有2个囝，伊第2个囝也死伫即个马拉利亚。后来即个李修牧师娘，伊就照着李修牧师的心愿，就甲伊即个过身的第2个囝，甲伊带伫李修牧师的墓的边仔，甲伊第2个囝做伙来纪念伊伫高雄港的生活。这也就是咱即摆
咱若去高雄迄个西澳湾狮子湾有一个英国影视馆有无？你伫遐你伫遐附近也有一个李休牧师的即个墓来待伫迄个所在。好，再来李休牧师过身了后，伊的牧师娘伊来撒，为着要完成牧师的愿望，伊就坚决来创办我拄则所讲的女二，女性的学校。伊佮带着伊的大囝继续留伫台湾，来开始这宣告工作。不过我拄则有讲到，伊是一个牧师娘，伊无牧师的身份。所以迄个时阵，英国的保会就指派李休牧师娘来加做台湾的第一位的女性的宣教师，也互伊有女性的牧师的即个身份。所以伊就当延续伊伫台湾的这服务的工作，伊也当为着人来洗礼。所以你看因夫妇就是伫台湾的这工作的中间来完成因的使命，真正互咱真感动。这真正互咱看到因这对夫妇为着疼台湾付出的牺牲，咱台湾人也爱感恩。后来我来介绍另外一位台湾的第一位的女性的宣教师，这就是拄则我所讲的伊来三库克，这就是迄个李休牧师今仔我要介绍这位台湾的第一位女宣教师的女宣教的医生，上中坚牧师伊丽莎白。咱伫3礼拜前，当中会当去议会伫麻豆新老病院伫遐召开，阮嘛做伙伫头一摆来正式启用的一个礼拜堂，就是因将因新建设的一个马雅高纪念大楼的10楼的礼拜堂，号名叫做宋伊丽莎白纪念的礼拜堂。为什么要用这个女医生的名来做纪念，成做这礼拜堂的名呢？伊有啥物对伫台湾的宣教有啥物款的贡献？我伫遮要安尼讲，伊是一个头一位的女宣教医生，伊也是上中坚牧师的牧师娘。安尼有人会问讲，这宋仲坚是啥物人？若讲夏中坚，咱可能较捌啦吼。讲宋仲坚是啥物人呢？宋仲坚咱可能较生分，不过我伫遮来讲，伊是甲咱台人的历史相当有渊源，而且伊佫甲咱教会有关系哦，你着知影，你着知影。咱看即张图，上中坚牧师，伊是1889年，伊是受英国长老教会差派来台湾的一位宣教师。当台湾受到即个清朝挂号日本的时啦，迄个时阵日本的军队入来，每一来到日本一个所在，迄个所在就遭受到当地百姓的反抗。若反抗就啥？就战争。就斗火，就人死。迄个时阵呢，上中坚牧师，甲咱所熟悉巴克的牧师，因着带着台南市台南府城，迄个叫做府城的几位伫地方上有头有面的遮个士绅，因做伙去找日本人的军队，当时的乃木将军交涉，互日本兵会当顺利来进入府城，顺利，来让咱顺利入来。甲咱教会历史有啥物款的关系呢？就是当时因入来了后，因这日本人就是开始因就是伫这个信仰顶面需要有聚会的所在，咱教会咱知影咱的前身是日本人的教会，所以伫甲咱的教会历史有关系。所以咱就知影上中坚牧师，伊就是。伫咱台南的府城历史的中间，互咱迄个时阵无人死亡啊，无人流血。不过虽然咱日本兵入来遮，搁保存咱的性命，的一个咱爱纪念的人。伊的牧师娘呢，伊也是有即个医师的身份，伊也是有即个医师的身份。迄个时阵，伊也参与伫伊的牧师做伙伫台南的宣教，甚至是台湾的宣教。伊嘛伫遮，伊除了有医生甲牧师娘的相同的身份以外，伊佫非常认真学台语，真紧伊就会当毋免翻译，
用台语甲看病人伫遐来做即个医疗的工作。咱知影早期来台湾的医疗，大部分的医生拢是查甫的，伊会当讲是第一位的查某的。咱台湾人过去除了有迄个重男轻女以外，佫有一个观念叫做男女授受不亲男女授受不亲就是有真侪真传统的有真侪真传统的妇女，伊无爱互查甫的医生看病，这当时一种的禁忌啦，你看当时已经你要叫伊去看西医，已经是足困难的代志啊。因为当时的医疗因足排斥西医的，你要叫伊去看西医是非常的足困难的代志。你要搁叫伊去互查甫，或者个女性要互查甫的医生看，迄是更加较困难。嘛，真侪查甫人丈夫甘愿互伊的某看病来过身，嘛无法互伊的太太去互查甫的医生来看病。所以这种的观念，互破病的妇女毋敢接受着治疗，宁可死嘛毋肯去看医生。若要生囝要安怎？当时拢是有产婆嘛。毋过咱知影产婆有诶是，迄个用土法炼钢诶啦毋是正式迄个产婆正式有去受过即种生产诶教育，伊拢是安尼传承落来，诶一寡技术甲观念。若对着一寡较严重诶代志诶时阵，亲像血崩啊，也是讲为迄咧生产诶过程中间有一寡风险诶时阵，毋知要安怎。所以当时有一句话，真趣味当时有一句话，嘛，恁敢捌听过，叫做“生赢加酒芳”。若生输咧，生输的四对方。应该有人听过这句话若生赢若生了顺利，就加酒通食。所以生赢加酒芳。若生输咧，就四对方啊，四对方咱拢知影是啥物货短但是讲，伫当时的生囝是真正是一种足困难的一个医疗一个过程，所以迄个时阵有女性的医师开始会出现，对妇女来讲是一个真大福音，这嘛增加妇女愿意去看医生的意愿。所以这个宋伊丽莎白医生，因为伊的医术也是真好，伊无分忍的拢为着人来接生。也减少妇女因为生产所发生的危险，清清着人民百姓的信任。毋过真无彩的是1900年12月初，伊甲三个囝，迄个时阵得到高雄木沙的地区，有人甲伊讲，遐人有人破病，迄阵伊带三个囝去到当地遐要看病的时阵，不幸，伫遐就染上着怪病，嘛毋知是啥物款的病伫病床顶面倒40几工，到尾伫1901年1月安息自怀。迄阵大约看卖几岁尔？才37岁尔，即摆伊就当代伫即摆咱台南基督教同盟的所在，所以咱看。可能遮个故事恁真少听过，因为咱大部分拢讲的拢是马街、马雅国、马克勒，或者个较出名，或者个宣教师的故事。可能拄仔牧师讲的遮宣教师的故事，恁较少听过，毋过确实，既然行过，就会留下痕迹。凡走过必留下痕迹。伊所讲的遮个福音，确实也将福音传到伫台湾即个土地。那就是因为这个信仰的珍贵，因坚持因的信仰，因抱着疼上帝、疼人的热心，甚至是牺牲家己的性命，为着要来到伫台湾将福音传来，才有今仔日咱所享受的这福音的成果。所以我用今仔日这个题目的用意，就是讲 over their dead body。是咱行伫因的死体顶面，才有今仔日咱得到的这个福音的成果。就是因为着福音来台湾宣教的死体，来灌入这个土地的福音，所以咱经过一段台湾的宣教的历史的时，咱袂当
甲因放袂记。台湾的宣教历史，也是台湾的教会史，也是遮个宣教师因的生命的宣教史。我相信当时因伫当地国家，因会当讲，拢是读册第一名，拢是表现上好的，拢是相当有大好的前程的。佮因甘愿为着福音的需要，放弃因的生活，放弃因的享受，放弃因的家庭，就是要来到伫一个福音还未传开的台湾。所以，当咱咧讲起这历史的时，咱爱用心、用感情、用感恩来纪念因。就是现在这段历史依然继续咧写。兄弟姊妹，今年是咱庆祝宣教150周年，明年是几年？明年是151年。这历史袂当讲，因为咱只庆祝150周年，好，安尼咱就庆祝煞。10年后，咱就庆祝160周年；50年后，咱就庆祝200年。伫咱的后代，咱就接续这庆祝的历史，一直庆祝落去。所以，伫这个要紧的历史的时机点，当咱咧庆祝的时阵，咱千万毋通咱时间过去啊，咱只啊想讲，哎哟，庆祝150周年，咱到底咱做啥物代志？咱拢毋知影，可能你也无参与着。所以，今日是即个教会日，咱伫遮庆祝150周年的时，咱伫遮大庆祝这段历史的时，咱嘛爱反省过去的外国宣教师。因为着福音来到伫台湾，因所付出的遮个生命，是真正诚做咱的台湾会当互福音来传开，的一种牺牲的事。当因为着台湾所做遮个牺牲甲奉献的事，遮个温情遮尔大，如今咱敢要透过遮个伟大的事业来反省、来传承，搁接续因的脚步。更加重视宣教的大使命，互上帝国更较广阔。宣教师因进前因所做的这个代志，咱台湾人甲有每一件代志拢接棒，拢换咱来做。希望咱大家做伙同心来努力。所以无需要遮搁一摆一处甲咱邀请，昨我嘛有到伫中二，也。来参加这个教会日的第一天活动，我嘛看到咱教会本来有伊兄这有去，搁伫整体来看比例真少，还是算少昨天也无音乐会，伫今仔日，无算搁一摆甲提醒，伫中昼的时阵，咱就明天下晡4点伫初天礼拜，平暗时啊，就有看电视有歌人看，我希望大家做伙来伫遮，通参与庆祝，庆祝的同时，也嘛爱反省。我到底我伫以后宣教历史，要做伙继续写落去的时阵，我要如何来参与？希望对明年开始，咱的教会开始要行向一个正确的方向，就是报道，就是宣教，这也就是完成教会的大使命。的一个要紧的目标，希望大家做伙来开始来写历史，开始来写属于咱台湾人、咱家己的教会的宣教史，咱当时做来祈祷。主爱的上帝，阮感谢你将你独生圣子耶稣基督，赏赐互阮世间人，互记纳接受的。拢通得到福音的好处。总是过去的台湾是一个民风封闭，是一个对伫外来的文化排斥的一个真封闭性锁国的国家。总是你透过这外国的宣教师，因用因的生命，将福音带来到台湾这个土地，到今已经150年。阮感恩这段历史，我嘛感谢上帝，伫因的身躯顶，互阮看见真正真实的天。恳求爸上帝也帮助阮，
即个土地，阮土生土长的台湾人，阮从福音而且开始建立根基，用福音的气力，就是去做每一间的教会，做伙完成传福音的大使命。祝阮同心协力，做伙来努力，来建设一个互你所欢喜台湾福音国，而且阮做伙献上阮的努力。愿主上帝你的国甲你的义，伫台湾每一个角落来遍传。同心祈祷，恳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